记住的人，一辈子也不会忘记吧。还未请教姑娘芳名呢。若是今日会死，一定死在你前头。袁姑娘一定是个大美人吧？白哥，你这样念着她，想着她，你们一定会再见面的。我看见子怡了。林姑娘，我有一个心愿。你想说什么？你我结拜为兄妹，可好？你会好好照顾我吗？我会照顾你一辈子的。由爱故生忧，由爱故生恶，若离于爱者，亦无忧亦无怖。那如果你心里有过我吗？去做个了断吧，苏北。从今以后，你我恩怨两清，再无瓜葛。子怡，你说的这些是真心的吗？一刹那开，一刹那落，就像昙花一现一般，一切皆因我的眼罩。大哥，我知道你一直心心念念那朵昙花。可你不知道，我有多想变成那朵昙花。